城市的阴影，看不到被喧嚣和忙碌所掩盖的孤独，被奢华和欲望所遮挡的失落，你渴望被接受，没人想了解你，你担心受伤害，不得不打出第一拳，每一个笑颜都隐藏着猜疑，每一道目光都能将你杀伤。因此我爱上酒精和舞蹈，他们可以帮我忘记。美女，你一个人呢？妹妹嘛，这就是我谢小秋。爱一个人没力气，恨一个人没理由，想逃避没地方，想堕落没胆子。社长，社长，哎，怎么了？麻烦你在这儿签个字。哦。静雯。好，哎。小秋是不是病了？早上开会的时候他就打哈欠，最近跟我说话也无精打采的，如果他真的不舒服的话就让他回去休息几天吧。小秋最近有些心事儿，可能喝了点酒，没事的，反正该交的活他都交了。喝酒？心情不好他怎么了？啊，没事儿，就是女孩子的一点小心事儿呗，伤春悲秋之类的，过些时候就好了。伤什么春悲什么秋啊，又不是写诗啊。哎，你怎么这么关心他呀？我可吃醋了。社长，我也无精打采的，要不然你也让我回去休息一天吧。添什么乱呢，你干活去吧。啊，小气。季川，哎，这么晚还没睡啊？我睡不着。怎么了？我想回上海。哼，算了吧。上次带你滑雪，被爷爷骂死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个老哥已经对你很够义气了，你老老实实待在家里好不好？这是我的主意，是我要回去。买张机票就可以回去了。李川，你买不了机票的。嗯，上次就是因为滑雪的事情，爷爷一生气把你的护照给没收了。什么？爷爷怎么知道我的护照在哪里啊？我跟他说的。你，哎，你很过分呢，你是跟爷爷一起合谋了是不是？你理智一点好不好啊？你现在的指标呢很不稳定啊，你不适合来上海。这个时候我跟爷爷是站在同一面的。你不要以为我没有护照就不能回来。哼， International Travel， 没有护照你上不了飞机， OK？ 哎，我跟你说，你老实点待在家里，等把病养好了以后呢，别说来上海了，你要是去北极我陪你去。好了，你快点睡，别想太多了，拜拜。喂，季川。你刚才电话说的我没有听清楚啊，你是说想来上海，是不是因为思念你这个老哥啊？我当然是思念你啊。如果你要是思念我，那很简单，我买张机票，我周末就可以过来了。你不要这么恶心好不好？除了我，
还有谁受得了你？你别这么说嘛，啊？那你意思说你来上海不是看我的？嗯，我也没这么说。那你到底有没有思念你这个老哥嘛？我很纠结的。是有一点。对嘛，就应该互相思念，这样才是兄弟嘛。哎，你可不要轻易回来啊！爷爷比我更思念你。哼，才不会呢，他才不会思念我。喂，季川，一张机票，一张机票就可以搞定我对你的思念。也是啊，啊，嗯 ，no way， 哼，差点被你骗了。晚安。